有一个很重要的症结点。当天我们的值班警察在当时他在做什么？因为现在人已经走了，我们也不必去说什么。所以我是希望我们要一定要让这些警员在值班台上，你要看的地方不是你的桌面上，你要看的是外面，看的是外面。如果今天他有仔细的看到外面，当车子要冲进来的时候，我想他应该会做一个另外的一个措施，这一点很重要，因为那时候没有勤务，当时没有勤务哦，没有勤务，那他坐在那边是在做什么？我们现在也不予置评，说他在做什么。所以我是希望说，我们检察局一定要让在值班台的警员要注意的是外面的状况，不是注意你桌上的状况。你要办事不是在你的值班台上办事，一定在旁边。所以这一点是非常重要，因为为什么那一天我们的署长会下令不能玩手机，这一点很重要，不能玩手机。所以因为现在手机很方便，没事情大家都怕贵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会分散你的注意力，你要集中你的注意力是在看外面，不是在看里面。